TVBS 的健康单元要提醒您，这端午节快到了，但这个吃下肚的一定要多加小心，因为先前就有85岁的长者，这吃粽子吃到最后居然是被诊断是吸入性的肺炎，医生就示警了，这训练口腔肌肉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。联合新闻网就点出，这一名长辈呢，其实因为他的自然牙很少，日常的饮食又以软质为主，这回吃粽子呢，以为这配水是比较好吞，但是没有想到吃一吃呢，却突然剧烈的咳嗽、呼吸困难，是紧急送医。所以医师就说，这平常的这个咀嚼吞咽功能是非常重要的，要透过这每天2次的5分钟健口操来训练口腔的肌肉，就可以降低失智还有肌少症的风险。因为根据过去的研究就发现了，相较于口腔健康者，如果是比较衰弱的族群，这身体衰弱风险会增加这2.4倍，死亡也会增加1.2倍，甚至在跌倒事件有可能会增加1.55倍左右。而接续要带您看到，很多人为了想要控制这高血脂，同样饮食上面会觉得清淡一点比较好，但是医师就发现了，有时候选择清淡，但里面的食物错了，这血脂分反而有可能会再飙高。ETtoday 里面就点到了，这医师特别提醒了，他说过量摄取淀粉还有碳水化合物，就算今天是看起来很清淡的饮食，但有可能会让血脂一起来升高，所以他就建议了，这优质的蛋白质是一个蛮重要的点，另外足量的蔬菜也是必须要来吃的，同时运动也不能少，就可以维持着健康胆固醇的比例还有血脂平衡。因为如果长期高血脂，有可能会增加的是包含心脏病还有中风等疾病上面的风险，所以就呼吁了，不要一昧偏向很清淡的饮食，因为蛋白质的摄取是更为重要的。而同样是吃的方面也要注意了，有时候酷扫，但是不同种类，比如说像是感冒或者是喉咙发炎跟气喘引起的，这时候就要避免吃这冰冷的食物。不过如果是胃食道逆流所造成的咳嗽，则是要避开炸物、肥肉或者是奶油等高油脂的食物。咳嗽的时候，什么可以吃，什么又不能吃？其实这个问题重点还是要厘清咳嗽本身的原因，也就是找出病因。其实咳嗽是身体的一种自然防御反应，常见的原因包含呼吸道感染、过敏、气喘、胃食道逆流，甚至是肺部肿瘤等原因。如果咳嗽久咳不愈的话，除了要配合医师做更进一步检查与治疗，饮食也可以做调整，不过并不需要做过度的限制，以免影响营养摄取与饮食均衡。那在门诊的时候，很多病友会问，咳嗽的时候是不是不能吃冰的？那其实如果咳嗽是因为感冒或喉咙发炎，冰的食物确实可能会刺激喉咙，让症状加重。吃冰的东西可能会诱发咳嗽或气喘，不过并不是所有人都一样的。重点还是要找出咳嗽真正的原因，才能做正确的饮食调整。绝大部分的病人胸部 X 光片并没有多大的异常，经过医师的一些理学检查，还有初步的一些问诊，通常会被诊断为鼻涕倒流与胃食道逆流。那当然，我们给予抗组织胺的药物跟一些胃酸抑制的药物之外，我们也会卫教病人必须同时调整他的饮食习惯。在感冒咳嗽的时候，吃什么东西会让我们的咳嗽或者痰变多？这个问题事实上有非常多的争议。那在我们日常中，大家时常会发现，很像在咳嗽的时候，喝牛奶、吃甜的东西会比较容易造成你的痰变多。如果敏感体质或者有气喘状况，就要避免可能诱发咳嗽相关食物。比较温热流质的食物就比较适合，像是这个清淡的汤品啊，或是温水啦。还有富含维生素 C 的一些水果，像奇异果、柳丁、苹果等等，或是比较温和清淡的饮食，像粥类啊、面食啊等等就是比较适合的食物。一般来说，如果民众有咳嗽、喉咙痒等呼吸道发炎的症状时，会建议民众暂时避开刺激性的食物，例如太冰的冷饮或冰品，寒性的水果如西瓜等较不宜，或是太烫的热汤、火锅、食补的姜母鸭、烧酒鸡等，也应暂时避开。有一些病人他可能是比较敏感的体质，或者是有一些气喘的状况，那他就要避免，就是说可能会诱发他这些发作的一些食物。那另外就是像一些含组织胺量比较高的食物，可能也要避免。
咳嗽时主要是气管比较敏感，比较容易受刺激状况下，也许有可能出现发炎情形，因此医师会建议病友先不要吃辛辣食物或者喝咖啡。咳嗽期间先不要喝咖啡哦，因为咖啡里面也有很多刺激的物质。那另外一个方面就是甜食啦哈，很多女性朋友们她们都比较喜欢吃一些蛋糕类或是一些巧克力。那这些甜食里面甜的东西会诱导我们气管里面的纤毛的一个摆动，然后会造成一个刺激。那通常这样的状况之下，我们也会跟病人讲说，甜食、蛋糕这些都不要吃。避开刺激性的、太辣的、太烤的这样的食物，这样子，或者是太冰、太烫的食物，我都会建议民众要避开。如果执意要吃的话，当然呼吸道发炎的情形就会更严重，甚至除了咳嗽咳不停之外，可能会有其他一些这个哮喘发生的情况，这样子。避免一些刺激性的食物像是辛辣的辣椒生姜大蒜避免。还有再来就是油炸的食物也要避免以免引起那个喉咙发炎、咳嗽加剧。冰冷的食物像是冰水、冰品或冰淇淋有可能刺激气管收缩而导致咳嗽也要避免。医师提醒，如果咳嗽持续超过8周，或伴随咳血、发烧、体重减轻、胸痛、胸闷或喘等状况，务必提高警觉，有可能与疾病有关系，应尽早就医治疗，避免病情恶化。TVBS 新闻何嘉阳、陈如环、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。